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朱爱明，继续给大家播讲黄埔历史人物列传。今天开始这一集，我要给大家讲的这位近现代历史人物，他的争议性很大。他曾经是黄埔军校的政治讲师，他曾经是中国共产党建党一大的代表，他曾经留学美国的哥伦比亚大学，他曾经被别人称之为乱世的能臣，他的身边从来不缺少红粉知己，但是在关键的时候他却为了义气而走上了错误的道路，最终身败名裂。说到这里，熟悉中国近现代史的朋友应该已经猜出来我要讲的是谁，这个人就是陈公博。陈公博出生在广州的一个官宦家庭，他们家祖居福建的上杭，后来移居到广东的汝源。到了陈公博祖父那一代，全家迁居到广州。据陈公博家族的一位成员讲，陈家原来是客家人。陈公博在回忆录中并没有说他是客家人，但他可以随便说客家话。他的父亲陈志美原来是清军中的一名武官，在镇压太平天国运动中立下了赫赫战功，受到了清廷的封赏，被皇上赏赐穿黄马褂，曾经在广西当过提督，在1895年辞职，或者说是被解除了职务，回到广州的家中闲居，保留官职，但继续享受清廷的俸禄。幼年的陈公博是享受着官宦人家荣华富贵的生活。客家人有重视教育的传统，陈公博从小就受到良好的教育。由于他是独子，父亲对他十分的疼爱放纵，他常常去富贵人家子弟不允许去的地方，出入各种露天书场听讲古，就是我们所说的听评书，享受平民的各种文化生活。他九岁正式拜自命为康梁传人的梁雪涛为师，直到15岁他一直是跟梁雪涛学习，主要学习汉学传统的四书五经。陈公博后来在记述中写道，这六年之中，说也可怜，教师把四书五经全灌入我的脑子里，每天赶到教馆都一一抽背，熟是烂熟，可是对于解释我一点也不懂，就有疑问当着从前老师的威严也不敢问，有时恭而敬之的请教，每每得不到满意的答复。还有更苦的，九岁的下半年就得背广东出版的古赋首选，这本选赋寥寥只有两篇，一篇是屈原的离骚，一篇是于信的哀江南赋，背是背得出，就等于和尚念经，只求字句不错，至于内容莫名其妙。陈公博白天背诵四书五经，晚上他看遍了广州能够找到的小说，为了证实小说里的事实，他又开始痴迷于历史书籍，先是阅读《通鉴记览》《异志录》，后来又去翻阅《二十四史》，读《三国演义》的时候他又去研究《三国志》，读《隋唐演义》的时候他又去研究《汉书》《唐书》，为此他还拿来地图进行比对。梁雪涛还是一个思想比较进步的先生，在讲解四书五经的同时，也向陈公博介绍康有为、梁启超变法维新的故事。从梁雪涛那里，陈公博最早接触了新思想和新学说。关于所学的四书五经，陈公博是这么说的，对于四书，我最喜欢大学和孟子，对于赵普所谓以半部论语治天下，我很惭愧没有领悟到。至于五经，我最喜欢春秋，这或者有关历史的缘故，其余诗书易礼我不敢说有什么见解，或者他认识我的程度比我认识他的程度要高得多。15岁以前，陈公博只向一位姓周的老师学习过一点代数几何的知识，但这个时候陈公博已经广泛地涉猎了经史子集，他已经有了中国传统文人以天下为己任的高贵品质。他满腹经纶，才华横溢，性格上也十分自信，喜欢独来独往，我行我素，而且恃才傲物。他本来应该是一位出色的文人啊，陈公博的文笔非常好，但后来呢，他却献身于政治，个性的原因给他的政治事业带来了许许多多的麻烦和不便。后来陈公博对自己的书生个性也进行过总结，就是最不欲表功，他说，我生平最不喜欢丑表功，因为凡事我觉得应该做的才做，不应该做的就不做，既应该做
又有何功而言？既无功矣，又何表起？他的确是一个特立独行的书生。陈公博的父亲陈志美身为提督，过去常年在外领兵打仗，武艺也好，所以呢，他在为陈公博请老师教授文化知识的同时，还在家里常年雇了两位拳师，教陈公博习拳舞剑，因此陈公博从小就练就了一身好功夫。他身体本来比较孱弱，练武之后就养成了他日后好斗的个性。陈公博家住的广州北门是八旗兵驻防的地方，八旗子弟们依仗着世袭的地位，常常聚众闹事，仗势欺人，跋扈街里，成为人人诅咒的社会无赖和蛀虫。每年的农历7月15日，广州当地的佛教徒要举办盂兰盆节，请戏班子唱戏。家人知道陈公博爱打抱不平，为了防止他冲撞了八旗子弟，母亲派人牢牢地看着陈公博，禁止他去戏场。一天，陈公博趁着家人不备，就偷偷跑去看戏。那八旗子弟看见陈公博孤身一人，20几个人就围过来要打他。陈公博仗着一身好功夫，对准他们就是一阵好打，打伤了4个恶少。这下陈公博惹了祸，八旗恶少的家长找了陈家，陈公博的父亲只好向来人不停地赔不是，并且出资为受伤者治伤，事情才告平息。儿时的陈公博还十分的喜爱阅读小说，他对于《水浒传》《三国演义》《西游记》《封神演义》《红楼梦》都读得烂熟，他还看过《金瓶梅》之类的禁书。他父亲对他的教育十分宽松，对他读什么书从来不加以禁止。陈公博很仰慕书中的英雄豪杰，喜欢他们重义气，为朋友赴汤蹈火、两肋插刀的品性，并且立志成为他们这样的人。陈公博对自己的这个个性也有过总结和记述，他说，我最不欲啰嗦，我最不喜欢啰嗦，无论何事斩钉截铁，三言两语决定了，行就行，不行就不行，何等痛快。一个人有过失吧，明明白白的说几句，使他知道自省就完了，偏偏有种啰嗦的朋友，昨天啰嗦一大堆，今天又啰嗦一大场，拖泥带水的胡言，牵丝挂藤的乱语，我宁愿给人一刀砍了，痛快异常，最怕的就是苍蝇般的嗡嗡，蚊虫般的滋滋。后来因为汪精卫资助他赴美留学，凭义气他在政治上一生追随汪精卫。抗日战争爆发之后，汪精卫在高宗武、陶希圣的引诱下投降了日本人。当汪精卫与日本人签订了汪日密约之后，陶希圣和高宗武就丢弃了汪精卫，重返重庆国民政府。两个人途经香港的时候，拉拢在香港闲居的陈公博一起回重庆。本来陈公博是反对汪精卫投降日本人的，他躲在了香港进行写作。他一听说高陶二人丢开了汪精卫回重庆，就十分生气，认为这个时候汪精卫正需要帮助，他讲义气却因为小义而丢了大节，最终成了汉奸，身败名裂。陈公博的父亲陈志美对于清政府的腐败无能一直很不满，早年就参加了秘密会党三合会，旨在反清复汉。晚年他同情支持资产阶级革命党人的反清义举，与革命党人接触之后，他决定毁家义举，与清廷决裂。1900年陈公博9岁的时候，兴中会成员郑世良在孙中山的领导下策划在广东惠州武装起义，为了配合起义，他们在广州两广总督府的后院埋下炸药，决定炸死总督德寿，但只炸毁了一段院墙。爆炸是在早晨8时左右，陈公博正在吃早餐，一家人知道消息以后都非常高兴。陈公博后来对此记忆道，督府署的炸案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听见爆炸声，小小心弦震动了一下，种下了以后革命的思想。1903年在香港革命党人的支持下，陈公博的父亲陈志美组织了一支武装力量，准备除夕之日在广州发动起义。起义的前一天，事情败露了，起义流产。接下来他又开始准备下一次起义，而陈公博也开始投身于这项事业。1907年旧历4月17日，15岁的陈公博停止学业，跟随着父亲联络各方的反清势力。凭着陈志美的威望，队伍发展得很快，一场起义即将在陈公博的家乡广东汝源打响。起义还联络了湖南的革命力量，并决定一同举事。
陈公模天天忙着抄写着起义传单，但因为消息走漏，清兵大军压来，起义部队被迫解散。为了不连累大家，陈志美先打发儿子回广州，陈公模恐怕父亲身边没有人照料，就要求同父亲一同去湖南。他父亲当时就大怒说，你还是小孩子不懂事，难道我看是比你还差吗？立刻动身，不必多说。然后陈志美把起义的300多名会党前往湖南避难，又把附近参加起义的乡人劝回到各自家中。他在一座龙门庙中坐等清军，被俘并且承担了全部责任。从这件事情我们可以看到陈公模的父亲一身的侠肝义胆。后来陈志美被押回广州，组织三司对陈志美会审。陈志美说，我不准备死，我不会轻易的自行来省，我是没有供词的，凡是官所要问的都是真的，只有听你们判决罢了。最后陈志美被判斩监后，等朝廷批准以后，秋后处决。事发之后，陈公博陪着他母亲到香港避难，香港的亲戚怕受到连累，个个唯恐避之不及，母子两人只能住在小旅店里，陈家从此败落。为了生存，陈公博经人介绍到革命党人办的一家报社做校对，一个十几岁的孩子每天要工作10个小时，月薪仅有12元。不久陈公博回到广州，过去陈家高朋满座，而此时家产在起义中已经消耗殆尽，陈家的亲戚都与陈家断绝了来往，母子为了生活就在家里养猪，因为经验不足，猪一个个的死去，后来又替人手工的穿牙刷。读书不能放弃，陈公博就选择了穷人读得起的育才学校，并且专攻英语，这为他后来能够赴美留学打下了坚实的语言基础。为了营救狱中的父亲，15岁的陈公博找了许多父亲当年的故交，通过兵部尚书铁良的关系，陈志美才有斩刑改判为终身监禁。这段生活经历对陈公博的影响颇深，形成了他宽容的个性。他说，我最不愿意尖刻，我最不喜欢尖刻，而我在少年时却非常会尖刻，因为我知道尖刻的刻毒，我发誓再不肯尖刻。时常我说话的时候会先考量这句话会不会使人难受，然后再出口。我以为骂人还不失为磊落，我不高兴便骂，骂人虽不好，但骂人是要人改过，尖刻便不同，尖刻也许是要人改过，不过他不存心一定要你改过，而是存心想使你难过。武昌起义胜利之后，广东宣布独立，胡汉民任广东军政府都督。陈志美出狱之后，作为反清的革命功臣，被选为省议会议员，还兼任军政府军事顾问。陈公博因为父亲的原因，虽然还不到20岁，已经是同盟会的老会员。汝源县成立县议会的时候，陈公博被选为议员。汝源县议会议长叫福佐高，是陈志美起义时最要好的朋友。他说自己年事已高，不适合当议长，想把议长让给年轻并且才华横溢的陈公博。正在这个时候，广东民军司令部招兵买马，缺一个参谋。民军司令黎鄂看中了陈公博，想把他招到麾下。为此，陈公博一直考虑是当议长好，还是到民军司令部当参谋好。陈公博去征求他父亲的意见，他父亲就说，你有多大年纪，有多大学问，想当议长当参谋，你如果要做事，先去当兵，民国安定之后得要读书求学，否则这个议长和参谋根本会害了你的一世。陈公博就听从了他父亲的劝告。1914年陈公博考进广州政法专门学校读书，但是他对于法律毫无兴趣。陈公博在他后来的回忆里就说过，我的性格最和法律不相容，只因当时政治经济班不开，才选了这个性格秉凿的科目。我的脾气是疏阔的，但法律需要心思细密，见到一条一条的条文最令人感到头疼而不发生兴趣。那毕业之后1917年夏天，陈公博考入了北京大学哲学系，与他同时考进北大的广东同乡还有谭平山、谭之堂同族叔侄两人。陈公博在北大读书期间，
正值五四运动爆发，当时北大校园里一片沸腾。但这个时候的陈公博对于如火如荼的学生运动不感兴趣，成天躲在图书馆里读书。他抱着养心性、寡交游、不管闲事、专管读书的宗旨，游离于政治斗争之外。但他后来写的《寒风集》里称自己是静如处子。对于当时青年人敬仰的蔡元培、陈独秀，他采取了敬而远之的态度，与蔡元培只见过一面，为的是求一副对联，与陈独秀也只有一面之交，为的是询问考试的日期。陈公博对北大的各种社团毫无兴趣。整个五四期间，当时作为哲学系班长的陈公博只参加过一次散发传单的活动。1918年5月21日，北大等校2000余人去新华门请愿，抗议北京政府的卖国行为。陈公博当时为了生计，兼任广东四报的记者，也与学生一起去了新华门。中午时分，天气炎热，新华门紧闭，不少学生提出退场，这让陈公博感到不快。他认为既然来了，就必须到中场。后来北大的学生组织者许德恒对学生发出了命令，让学生不要走，并让学生集体跪下，这更让陈公博感到反感。他认为有力量就打进去，没有力量就散去，再做以后的打算，为什么要下跪？他一气之下独自一人就离开了队伍，走到南池子雇了一部洋车，回他的公寓看书去了。陈公博这种自由随性的江湖义气浓厚的性格暴露无遗。1920年夏，陈公博从北大毕业以后回到了广州，他在他的母校广东法政专门学校任教，谭平山、谭之堂则在广东师范专门学校任教，三个人经常聚在一起，商议办一份报纸来推行自己的政治主张。他们决定模仿《每周评论》，给报纸命名为《广东群报》。陈公博除了主编《广东群报》以外，还参加了其他进步报刊的出版与发行。当时的广州，各种进步思想传播得很快，特别是社会主义学说得到很多人的赞同，革命形势不断的发展。在广州进步思潮的影响下，陈公博开始接触马克思主义理论。在接到陈独秀的来信，要他们成立广州共产党早期组织以后，陈公博与谭平山、谭志堂等人一道，先成立了广州社会主义青年团，后来又成立了广州共产党支部，由谭平山任书记，谭志堂分管宣传，陈公博分管组织。1921年7月，中国共产党决定在上海召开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本来谭平山是广州党支部的负责人，出席中共一大的应该是他，但由于当时他正在协助陈独秀为办广东大学筹集经费，脱不开身。再加上陈公博工作很有成绩，于是经陈独秀提名，支部大会通过，由陈公博代表广东党组织出席党的一大。这里我和大家稍微的讲一下中共一大。中国共产党一大的召开跟共产国际派出的代表直接指导有着一定的关系。当时共产国际派出了代表维京斯基，维京斯基到了北京以后先见到了李大钊，那么后来李大钊又推荐他去上海见到了陈独秀。维京斯基到上海以后向陈独秀介绍了共产国际、俄共以及十月革命之后苏俄的情况，与陈独秀一起起草了党纲草案。在维京斯基的推动下，陈独秀开始筹划建立中国共产党早期的组织。1920年6月，陈独秀同李汉俊、余秀松、施孙统、陈公培等人开会，决定成立共产党组织。在陈独秀看来，研究马克思主义现在已经不是最主要的工作，现在需要立即组织一个共产党。至于这个组织叫什么名称，是叫社会党好还是共产党好，他当时拿不定主意，就写信给北京的李大钊和张申府，征求他们的意见。那么李大钊和张申府一致认为新组织叫共产党好，那陈独秀也就表示完全同意。八月底，在陈独秀家里正式成立了上海共产党早期组织，在场的有李汉俊、沈玄庐、陈望道、余秀松、施孙统、杨明斋和李达等人，明确表示正式参加中国共产党。当时在场的只有一个人表示不加入共产党，这个人就是戴季陶。我们在讲戴季陶的时候曾经提到过，后来戴季陶是国民党内著名的右派的思想领袖，他说自己是国民党党员，
孙中山再是一日，他就不能加入别的政党。说着说着，他还哭了起来。实际上，戴季陶不加入中国共产党，是孙中山批评了他，不让他跨党成为两党党员的。那么这个会议呢，就推举了陈独秀为书记，并且写信给各地的社会主义分子，让在各地成立党组织。在建党过程中，上海共产党早期组织实际上成为了中国共产党的发起组，也成为各地共产主义者进行建党活动的联络中心。1920年10月，李大钊、张申府、张国焘等人在北京成立了共产党北京支部，李大钊任书记。11月，张申府去法国留学，他先后介绍了他的夫人刘青阳和周恩来加入共产党，并与后来到法国的党员赵世炎、陈公培在巴黎成立了欧洲第一个中国共产党小组，巴黎共产主义小组。此后各地共产党早期组织先后建立了起来。从1920年秋至1921年春，董必武、陈潭秋、包惠僧等在武汉，毛泽东、何叔衡在长沙，王尽美、邓恩明等人在济南，谭平山、谭嗣同、陈公博在广州，先后成立了共产党早期组织。这些中共的早期组织，也就是后来所说的共产主义小组，上海共产党发起组织的成员师孙统、周渤海到日本留学，也成立了东京的共产主义小组。不过要把各地分散活动的共产主义小组联合组成一个全国性的无产阶级政党，这在当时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那么上海小组就义不容辞地担当起了组党的筹备工作。在1920年下半年起，陈独秀、李汉俊就通过各种关系与各地的共产主义小组建立了联系。1920年年底，当时担任广东省长兼粤军总司令的陈炯明标榜进步，邀请陈独秀任广东教育委员会的委员长。陈独秀接受了邀请，在同年12月的中旬从上海到广州，他的上海小组书记的职务就交由李汉俊担任。陈独秀到广州以后，一面处理广东政府的教育工作，并且帮助广州的共产主义小组整顿组织，因为把较多的精力用于筹备召开中国共产党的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1921年2月，陈独秀起草了党章，寄给了上海的李汉俊。李汉俊看到党章草案上主张党的组织采取中央集权制，对此极不满意，说陈独秀要党员拥护他的个人独裁，于是也写了一个党章，主张地方分权，中央只不过是一个有职无权的机关。因为李汉俊他原本信仰的就是无政府主义，看了考茨基的著作转而信仰了马克思主义，但他想做合法的马克思主义者，主张参加议会去宣传无产阶级的政见，所以主张地方分权也不奇怪。那么李汉俊起草的党章寄到了广州，陈独秀看了以后大发雷霆，从广州写信责备李达，说上海的党员反对他，其实李达根本不知道这回事。不过陈独秀在党内素来都有些家长制的作风，他原本与李汉俊就有一些意见和分歧，这件事情更加加深了陈李二人之间的裂痕，而李达夹在中间，担心由此造成组织的分裂，所以就调停二者。但是李汉俊的脾气很倔强，不肯接受调停，甚至放下书记不做，负责的新青年也不编了，还把党组织的名册和一些文件交给了李达，要李达担任书记。李达为了维护党组织内部的团结，只好接受了。就这样，李达负责起上海小组的工作，并且筹备召开党的一大。那从这件事情上，我们就可以看到李汉俊和李达的性格特点，这是为什么他们两个人后来离开了中国共产党党组织，因为他们的性格并不适合于在腥风血雨中百炼成钢的中国共产党。1921年6月初，为了帮助中国共产党成立，共产国际派荷兰人马林作为驻中国的代表来了中国。与此同时，共产国际远东书记处和赤色职工国际派到中国的代表苏俄人尼克尔斯基也到了上海。这两个外国人到了上海以后，在与李达和李汉俊的接触中了解到，在维京斯基来华后一年多的时间里，上海、北京、武汉、长沙、济南、广州等地已经建立了党的组织，并且开展了马克思主义的宣传和工人运动，所以他们认为在中国建立统一的无产阶级政党的条件已经成熟，建议要及早召开党的全国代表大会，宣告党的成立。那么根据共产国际代表的建议，李达分别与广州的陈独秀和北京的李大钊进行了联系，
并且确定了在上海召开党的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接着李达和李汉俊分别写信给北京、武汉、长沙、广州、济南以及日本留学生中党组织成员，通知各地派代表到上海开会。同时从马林带来的共产国际给中国革命的经费中，给每一个代表寄了100元的路费。当时中国处在反动军阀的统治之下，党组织只能是秘密的开展活动，加之一切都在草创阶段，既没有现成的经验，也没有章程可循。各共产主义小组的人数又多寡不一，多的如北京小组有十几人，少的只有几人。而在日本留学生中，党员实际上只有师尊统和周佛海两个人。各地小组在接到上海小组的通知后，多数没有进行代表选举，有的是由领导人指定，有的是协商产生，当时也没有代表资格审查的程序。那么在连党的中央机构都没有建立的情况下，这些都是可以理解的。北京小组在接到上海小组的通知之后，张国焘、刘仁静、罗章龙、李梅庚、邓中夏等几个党员开会研究推选出席意大的代表。当时已经是暑假，这几个人在西城租了一个房子，办了一所补习学校，为报考大学的青年补课。推选代表的会议就是在这所学校里召开的，李大钊当时没有参加会议。李大钊作为中国最早的马克思主义者和北京小组的创始人，各地党员自然希望他能够出席意大。但是李大钊这个时候担任北京大学的图书馆主任兼北大教授，同时还兼任北京八校教职工代表联席会的主席，当时正值两个学年交替时间，公务繁忙，抽不开身。而且李大钊是全国名人，他的行踪为各方所注意，南下去上海有诸多的不便。根据这种情况，会议没有推举李大钊作为意大代表。在这几个人中，张国焘颇为活跃，他既参与了北京小组的创建，又到长辛店开展过工人运动，所以被一致推举为代表。在推举另外一位代表的时候，有人叫邓中夏去，邓中夏说有事不能去，罗章龙也说不能去，于是便决定由刘仁静去。张国焘作为北京小组的代表，需要参加大会的筹备工作，所以在这次选举代表的会后不久，他就动身前往上海，成为外地最先到达上海的代表。张国焘在《我的回忆》这本书里边曾这样谈及他刚到上海的情况，说下车以后他就去看李达，李达告诉张国焘许多关于上海方面的情形，指出上海支部的工作没有以往那么紧张，有些事陷于停滞状态，这是因为李汉俊和其他的同志们多忙于教书和写作，不能像陈独秀先生在这里那个时候全神贯注的工作。李达又提到新进来的两位共产国际的代表，一名是尼克洛夫斯基，是助手的地位，不太说话，像一个老实人，另外一位负主要责任的名叫马林，说这个洋鬼子很骄傲，很难说话，作风与维京斯基迥然不同。刘仁静是在6月底才从北京动身，先到南京参加了少年中国学会的年会，然后于7月上旬到达上海。长沙小组的代表是毛泽东和何叔衡。1936年的时候，毛泽东对于访问陕北苏区的斯诺啊，美国记者斯诺说过，说1921年5月我到上海出席共产党成立大会，这里的5月实际上指的是农历而不是公历。毛泽东具体的动身日期是6月29日。谢学载在这天的日记中写道，午后6时叔衡往上海，协行者润之。毛泽东和何叔衡是秘密前往上海的，谢学载是何叔衡的同乡兼好友，也不知道何叔衡去上海干什么。后来他回忆说，当时毛泽东和何叔衡要动身赴上海，虽然他感觉他俩行动非常突然，可是呢想送他们上船，他俩严辞拒绝，后来才知道他们两个人去参加的是中国共产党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7月4日毛泽东和何叔衡抵达上海，武汉小组的代表是董必武和陈潭秋，他们是在7月15日左右动身，到上海的时候是20日左右。济南小组的代表是王尽美和邓恩铭，张国焘赴上海途中曾经在济南逗留了一天，在大明湖的游船上同王尽美和邓恩铭谈了将召开意大的情况。在张国焘离开济南不久，这两个人也乘车南下，在6月底到达了上海。陈独秀既是上海小组的发起人，也是广州小组的实际负责人，加上他在新文化运动的巨大影响，各地代表都希望他能够出席党的成立大会。
但是在接到上海方面的来信以后，正值他兼任的校长的预科大学争取到了一笔款项，一旦他离开广州，这笔款项就可能泡汤，所以陈独秀只能表示此时不便赴上海开会。坦率地说，中国共产党刚刚创立的时候，陈独秀等人也没有预想到中国共产党的成立大会在中国历史上将产生开天辟地划时代的巨大影响，也没有想到这件事情会公标史册。党的创始人基本上都是知识分子，开始的时候他们都不是职业革命家，从事共产主义的宣传和组织活动都是业余的，所以陈独秀等人也并没有特别注重这次大会。陈独秀就提议派陈公博作为广州小组的代表，又委派包惠僧代表自己前往上海出席一大。我们前面讲包惠僧的时候就已经提到过，关于包惠僧是否具有代表资格，历来有不同的说法。但无论怎么说，包惠僧的的确确参加了中共一大。那么参加一大代表里边最逍遥的人莫过于陈公博，他不仅自己去了上海，而且还把自己新婚的妻子也带来。而且陈公博新婚的妻子那是出了名的大美女。所以有人也说嘛，陈公博参加一大，一方面参加一大，一边顺便就把自己的蜜月也给过了。那么在日本的留学生也收到了通知，当时留日学生中只有在鹿儿岛的周佛海和在东京的石村统是党员，但是石村统呢到日本的时间不长，功课又紧，就让周佛海作为代表。那周佛海等到课程结束放暑假后才动身，加上途中耗费了一些时日，到上海的时候已经是七月下旬了。这些各地的青年才俊云集到了上海，那么开天辟地的中共一大也就在上海召开了。那么在一大上到底发生了哪些事情，有没有争议，有没有矛盾，我们下一集呢再给大家来讲。